米拉，都睡醒了就别再睡了啊！你快捋捋你那2根胡子，都让你睡乱了。我看啊，好像还是有点乱，右边也乱。哎，这回行。然后你起来去喝点水去吧，啊，喝点水去。睡一大觉都渴了，回来喝水去，米拉，别往屋里走，回来喝水，喝水，喝点，整2口，整2口。你那是逗我玩，整2口。你别整洒了啊，快喝，喝2口，别怼他。米拉，听话，喝2口，喝2口阴阴嗓子。你还忽悠个人，快喝2口，快点的！你别怼他，快喝2口，米拉，不可以阴阴嗓子，快点的，喝2口水，喝2口，一会儿我领你出去玩去，米拉，快喝水，喝。小胳膊肘，你能扭过大腿吗？臭鸭蛋子！